从桥上往下看，莺歌溪河床上全都是死鱼，一路从三明里一带往下游漂，绵延700公尺，民众看了相当惊讶。哦，好多哦，都很大条哎，哈，好大哎。一夕之间，鱼全都暴毙，研判是跟天气热有关。市议员秦真一大早就收到民众反映，立即通知环保局前来清除，担心时间久了鱼尸体会发臭。今天早上5点多，我们沿岸的民众啊就传来给我说，我们整个莺歌溪啊都是鱼的浮尸很多。那这个莺歌溪每年在初夏的时候，都会有一个现象发生，就是雨水少的时候，河床的水浅。然后一些鱼儿因为可能缺氧不足啊，含氧不足，然后就是比较这所谓的死尸非常多，所以说我们希望说环保局在这个虽然处理后是这个鱼尸的问题呢，那水质要检测一下。环保局派出了委外厂商下到溪床上进行清除，由于数量太多，估计要花上半天时间才能够清除完毕。一袋样拉上来，一袋大概几斤？差不多二三十公斤，嗯，对，我们先把这些死鱼先把它处理起来，才不会继续污染这些水域。大概你们现在看，目前是从哪里到哪里都？就是长庚这一段比较多，比较多啊。上游的部分呢？上游也有一些零星的。那鱼类的这个繁殖地呢？可能也比较丰硕。那在此时呢，我想说，我们是不是做一个水中的这个鱼类的一个调查，看哪种的鱼种不适宜在这个河流里生存，或者说我们可以改变它一个生态，让我们鱼种可以适时的在这边生存下去。环保局也派员抽取水质进行采样，初步排除是因为受到污染。目前以现场的状况来看，应该是近日基隆雨量较少，水位降低，又遇到了高温，导致水中的溶氧量降低，才会造成溪中的鱼群大量暴毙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